网络电视的观众朋友，啊，来外乡亲时代，咱即马继续由阮甲吴连长共同过来探讨，咱拄则咧讲到遐个案件，遮个迄落壮啊强啊吼，拢是甲金钱直接的关系。啊，即下过来讲到讲哦，财团的厉害啦。即马哦，无一定讲国民党，无一定讲政治啊，无一定讲啥物人有厉害呢。咱单干啊看讲即边的这个学运哦，日头会学运。到尾啊，讲啥物人伫遐咧做迄落空中的迄落英雄，伫遐飞飞咧，甲秀一下安尼，甲硬起来配，就是这个财团，就是这个叫郭台铭嘛。吼，伊倒有法度来伫遐只从中穿针引线安喏，迄是靠啥？伊敢靠讲有民意呢？唔是啦，人伊是靠讲伊是财团啦，财团的咱掌握政治，财团的咱掌握政治人物。同款财团嘛会当掌握到遮个即落法官啊啦、检察官啊啦、警察啊，迄免讲啊啦吼。所以讲哦，即个邪恶咱台湾即个岛事啊，即个财团会当掌控到即个司法来消灭遮个即落岛上的遮个善良的即个人民吼，即就是已经严重，甲已经吼无法度阁严重啊。咱即马阁继续阁来讲着讲咱即集的迄个内容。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吼！即摆即个阁刷落去吼，咱要甲各位报告讲，即个头先咱咧讲遐个案件影响吼，另外一部分就是杀人灭口，就是这是一个假案啦。但头先咱讲遮西澳法官伊审理的遮案号吼，这是不同升级啊，但是拢是同一个案件啦吼。啊，伊遮的这个案件，我甲各位归纳一个，就是讲哦，假案、假案啦、假案件啦。这包括律师张进兴哦，伊这嘛捌做过主任检察官的啦。伊的抗告状内底哦，拢写个足清楚，这是一个虚拟假案。这根本就无存在的这个案件嘛，啊，真侪人的疑，真纳闷讲，奇怪啊，无存在的案件是安怎？检察官哦，佫较恶，法官佫较恶，嘛无好讲，一定着爱，特审拢往判啊，好，问题是就是出在这利益啦，哦，因为安怎要做这假案，啊，因为安怎带来这个要做这个杀人灭口的动作，要来消灭这个案件，我即马哦，从头甲各位报告，先讲。因为安怎要做这个案件的这个概略啦，这个案件就是检察官、法官、警察因为着吼，要多利国泰人寿保险公司因探出5000万下一关，暴利，以及检察官、法官吼因共同吼要来霸占。这个案件被告李宪章1亿多万的那个财产，所以哦，所以才共同哦利用伊的这个职务啊，这个个人哦利用伊的职务来制造起来的这个司法假案。那么讲这个财团5000万，伊要何？为何5000万？你多利5000万这哦，我简单讲就对了吼。我因人来讲，你拿依照法律的这规定，这最高法院的判例哦，93年台上6578号这规定啊，足清楚。你监护人就是被害人啦，哦，你监护人人给你诈报，监护人就是被害人，你一定哦爱。法官、检察官爱先甲传讯告定，拒绝来说明，然后伊个说明才会当作为证据参考啦。哦，但是咧，伫这个案件从检察官到法官的立审吼，当然即摆还袂结案啦，即摆还更慎重啦吼，就是到立审吼，检察官嘛无要传保险公司，法官嘛无要传，伊嘛要用职权传，啊，你就算。被告吼，甲声请叫伊传，因嘛拢袂瘾传就对啦。这是违反哦最高法院台迄个93年都台上6578号的这判例哦。你啊看，这判例拢有法度看基数哦。这检察官法官咧，因违反这个判例，这是违法的哦。
啊，因为安怎要违反？为安怎因要违法，无要传掉这個保安公司？在道理嘛，要无你先为一个检察官甲法官哦，恁知法犯法何来？容易何来？就是要道理，因为道理嘛，你道理，你拢莫甲伊传来，啊，互恁参比格多啊烧钱啊，因为恁有职权啊，你要收银地币哦，比格低不了你嘛，所以恁判个结果。啊，就是道理保险公司，这毫无个什么疑义啊啦！哦，道理，恁别讲你道理就道理，无要安怎拢无要紧。啊，因为恁违反国家的法律，身为一个检察官、法官，知法犯法，这边安怎拢无要紧啦！哦，诶，另外，以霸占李县长的这个财产一亿外。哦，这里这个案件是树林地检署哦，到了去年他治案374号开始，374了哈、哦，我觉得应该遐侪年啊、哦，应该到了去年都374号无唔对，这个案件开始，啊，这个案件起诉哦，诶，上起诉书上尾啊一页，这做好记的。诶，上尾一页，伊写甲足清楚，靠啊不动产的标的吼，拢总有14件，哦，哦，所以这个无啥物争论啊嘛，这检察官甲靠啊的吼，靠啊，你又是讲伊家诈贷银行嘛，足清楚的诈贷银行14间厝，房地啦，即个这14间哦，记得一外啦，啊这。起诉了后，即马我过法院，啊，经过法院哦，啊，即咱就要讲一个法律较清楚啦。依照哦，刑事诉讼法164条，已经282、288条，即个所在哦，即有规定啊，足清楚。就是讲哦，即个扣押证本哦，你到时啊，伫法院。爱法官爱甲即个律师被告本人啊，是被告律师告伊要主啦吼，就是啊，即安怎扣啊，安怎扣啊吼啊，甚至吼，或者的即个被告甲律师吼，有机会来辨明吼，伊即被扣啊，诶，即个证据，诶，即个证明力安尼啦吼，就是讲爱互因有讲话机会嘛。对不对？对有你讲扣啊，这14间厝哦，啊是安怎要扣啊？哦，啊你检察官清单扣啊，清单写甲清楚，你法院就是原来共款咯，爱提出来讲，根据刑事诉讼法，你提出来讲，互律师哦，被告去辩明讲啊，这证据，你讲人诈贷啊，到底诈贷是对，我是安怎诈贷？但是各位，这邪恶法官哦。伊拢我含珠不吐，一字无要讲，一件无要讲。伊伫法庭审理的过程当中，敢若主角14件即个扣押的即个不动产哦，我无当作一回事。伫阿无伫法庭提出来，告伊要主啊，就是讲我即个律师去辨明即个即个所谓诈贷的证明都无啦，我凭空消失。伫个第一审也好，到第二审也好。这14件我无去呢，这14件扣阿本我无去呢。各位啊，这无去的原因里底，就是哦，知影扣阿开了后，啊，李县长人，你个两亿关伊就无十条拿贷款啦嘛，因为伊是生意人啦，伊是不动产业者，哦，啊，虽然是伊的财产，但是加减拢有甲银行借钱，这正常的嘛，达经。不动产公司嘛是安尼啊，啊，你人家入去关了后，伊个利息本息就无啊多通去纳啊，所以就拍卖，啊，就法院拍卖去了后，人熟悉我卖去，啊，即伊卖去的人哦，你怎啊，就分落只检察官甲法官嘛。海家纸啦，伊、啊、的人头啦，哦、人头海家纸去买来就转去遐去。这都有利头啊嘛。一般运就得啦。对啊，哎，转手到你伊个。财产你个，比如讲一亿外的物件，你个扣下去，扣下去了，伊无材料，到时才提去拍卖了。我看
伊都安排因家己。一日外的物件哦，一日外的物件可能唔免四千万来买了，就买着啦。哦，伊都一回哦，拍卖无成，搁二次拍卖，搁三次拍卖，对啊。啊，到尾啊，一拢会拍折的，啊，到尾啊，一日外万的物件，本来四千万，到尾啊，就因就买了转去啊。为因人买了转，还是因家己的人买了转？买了转的才能赚取暴利嘛，赚取暴利嘛，赚取暴利，哎，赚取暴利哦。因家的钱就会提起分落，即法官、检察官嘛。哦，那唔是安尼话哦，恁当地时即法院应该爱主家的即个检察官主扣啊，即十四件物件哦，依法我来讲话，刑事诉讼我164条，加288条，即哦爱提出来，互人辨明即证据证明咧，恁拢无安尼做。包括不但无安尼做，甚至哦，迄扣押清单内底哦，然后并嘛无遮即回事啊，遮厝我并无，用我凭空消失呢。甲人清华台，这是在哦，这是在哦，真正火气真大呢。这咩消息？甲人清华台呢？这真可恶呢！这利用职权哦，吃人的财产哦，真可恶。嗯，哦，这实在是真可恶。那么这件案件。我来讲来讲，这是一个起源啦，这是因办假案的一个诱因啦，就是咱拄只讲的迄个诱因。我讲过吼，这都有法律根据哦，就是因是安那道理，保险公司就是违反最高法院的判例，93年度台上6578号哦，你违反这唔传的，你就是道理，这毫无意义啦。第二。您靠啊！现在这个李宪章的一亿外这财产哦，您伫法院哦，无要提出来，无做交代，无做交代，我凭空消失，所以你爹就讲你是吃人家的钱啦，安有理无？无理要安那嘛，无要紧啦，甲您清偌大啊！这款哦，实在是哦，这已经无法度通去啊。我都临时啊，吼！甲恁清华台这事情，啊，个这叫财产无去哦，啊，即马人性命一条一条，伊在来好，啊，咱即马拄只讲，这是刚才讲这个案件形成，因为安怎要做这个假案的这个诱因呐，哦，那么这个诱因哦，做起来了后，因当然嘛是有虚有开幕嘛，是要有闭幕嘛，因嘛爱想讲这个代志要安怎来个结束嘛，这个结束就是要个判罪。啊！回去关一世人哦，财产互恁抢去煞了，搁在一个污名伫个身躯嘛，这就是恁想要结束。但是哦，伊想袂到讲最高法院哦，煞往那有法官甲发话哦，煞因个美梦哦，煞无法度成真啦。哦，啊，无法度能成真哦，结果哦，因即马就开始哦，即、這个参死人有关的即个杀人灭口的即、這个即、即、這个即、這个。这个计划吼，所以这咱的合理怀疑是安尼啦吼。啊，那么有的人讲，哎，安怎杀人灭口吼？来，这件代志咱得爱从头吼来讲。这四个人安怎？这四个人安怎死？咱得恁得会听有啦，吼。这四个人第一个就是李宪章因的前妻，哦啊，因这都是在负责这个。这民宿的这部分啦，吼，经营的这个部分，啊，伊这个人哦，嘛无啥拢无犯罪，拢无安那，得个头爱关。啊，这个人，迄阵啊，吼，开始做假人，个头爱头爱欺压啦，欺压啦，吼，卖讲关听有，啊，欺压。伊这个人有感情，这病院哦，嘛有发证明，证明是感情。啊，来根据哦，这个刑事诉讼法114条的规定哦，这犯有二级的人，凡有无法度通去伫家教内底治好的这个病的人啦吼、你伊袂使个管理爱，互伊保外就医啦吼、你袂使个羁押就对啦吼、这法律有明文规定哦，检察官嘛明记知哦，啊明记知影吼，伊嘛袂瘾互伊保外就医哦，哦，这张建林律师哦。因为伊有代替因囝，甲因囝讲要安怎写啊，嘛写互即个检察官。啊，检察官也知影，啊，但是伊调官要甲关甲关甲死，袂瘾哦，食药啊，嘛无要药啊好食哦。啊，明知影有生癌哦，迄有病院的证明哦。啊，明知影这法律有规定哦，这袂使甲关哦。哦，各位大家报纸上大家拢条条看，棒球哦，就遐有一个人哦，
伊安那伊生癌，爱拢吊工哦，啊，咧替一寡贩毒的哦，咧打罪，啊，即卖啦去打罪去犯人的时阵哦，爱就讲爱就生癌嘛，伊爱无伫外口，伊就会死啊，法官就准伊。哦，咱即卖讲这個，伊唔是咧讲这个案件啦吼，伊这個案件法官准对唔对，现在另外一回事，法律就是安尼规定。你法官办案就是要依法行事，你当政你袂使，你就是袂使甲关。但是伊甲关甲死，哦，关甲死的过程当中要创啊？各位大家用脚头去想嘛，怎样？就是要甲违法起供嘛，就是要甲利用，就是要骗讲你若配合哦，啊，我就甲你关，哦，关，互你去治疗，哎，对对，啊，甲骗嘛，啊，骗叫伊互因哦，这是作战你们代志哦，骗互因阿阿某安尼咧烧。烧咩烧家烧，这比共产党较恶极咯。共产党哦，你叫因囝斗争因老爸老母，不过嘛是安尼尔尔嘛。所以这真恶极，这是官司第一个人哦。啊，伊羁押庭关出来了就死啊，外国犯人哦出来无几天就死啊嘛。所以这就是哦，用司法要制造假案，硬甲官司，这官司第一个。啊，嘛，官司第一个，即卖，官司即个了后，甲包括检察官、甲警察哦，用即个教唆假制造假笔录，即共同被告连上营来做假笔录有无？来假李宪章因遮个人安尼哦，啊，形成一个假案了后，哦，啊，遮大概一审就判罪啊，啊，判罪了哦，即个当局是去予保险公司利用，甲去予遮个警察利用的即个监护人。叫做梁怀斌，啊，这个梁怀斌哦，互因利用来做监护人了后，这些人拢判罪啊，这个监护人无路用啊，比无路用的价值啦，你听哦，伫台中不明不白，无条无地死亡，哦，这合理的怀疑，这是向谋杀啦，因为安怎讲，伊去互人哦利用。诶，这若假使无甲无杀掉，可能到尾啊吼，反悔是，步入，步入这个内幕，可能代志足严重。啊，因为伊会死多里只呢，即我知影就是安那。以前啊，张建林咧做个律师，啊，以前啊要声请律师张建林哦，声请要传召这个监护人来作证，你了？但刁建林律师甲这个林海祥这邪恶法官申请了啊，申请要调这个监护人来，无几工就死啊。所以那按刁建林要甲这个邪恶法官林海祥来请调这个监护人到庭来作证哦，要来诘问伊监护的这个过程的内容的东西啦哦。无外久，这个监护人就死啊。所以按家甲。判断啊！佮伊个身体好好，无代无志嘿，伊身体佮用用走来走去的啦。迄、那个即、這个梁怀斌哦，即即嘛，伊身体好，也无偌济啊。好无好，迄因的代志啦吼。即嘛就是讲，张建林要声请佮调来问人尔。啊，伊即个人是正义干净嘛，即是做假做硬干净，即、這个哦，那么认真讲个嘛，死好啊，但是就是伊向暗杀。我甲判断个暗杀，因为安那讲，张建林要甲传调来做证据，就死啊。对啊，搁死伫个女侠内底。对，无传调就无死啊，传调来就死啊。所以这合理的怀疑，这就是用谋杀。因为哦，背后这个黑手哦，知影讲啊，这回来传调来到这个邪恶法官的林来祥的头前，才问来到这个壁啊，这好啊，代志大了啊。所以哦，杀人灭口，杀死。那么，这个第二个，在这个案件，这第二个死亡。啊，另外吼，这共同被告，这第三个就是共同被告吼，这宋进财，这是共同被告哦。而且共同被告吼，伊是安怎？这张建林感官哦，我那个写，个写车要传调证人，用证人的身份传调宋进财来问话哦。这感官声请从下水了，无一礼拜就死啊！死里底，死里看守所内底，讲皮肤病死啦！你敢捌听人讲皮肤病死？啊，足奇怪嘞！
人身体好，讲干那皮肤病上上尔，讲安尼就死啊！啊，这个是不是啦？这是自由啊，自死啊，就是安怎？这咱是唔知啦。但是请法官调查，伊未见调查。是啊，搁来迄落伫迄落看守所内底关咧，啊，迄一个一条命要死，敢遐简单了？迄嘛是讲，搁有皮肤病，哪会讲哦？已经足艰苦啊，你哪会唔去学治疗？啊，嘛捌听人讲皮肤病死的啊！嘛毋捌听人讲皮肤病啦，什么皮肤病啦，吼？无啦，都焦啦，焦啦，规身骨焦啦。个捌啊，嘛我都也毋捌去报纸啊，是啥也捌听伊讲，这皮肤病死的，啊，伊就干那皮肤病就医呢呢，啊，干那皮肤病就医，这可能是注射注射的啦，讲个咧较白啦，啊，卖做免得个多安尼烧钱啦，哦，因为哦，法官唔调查，啊，你看是说这咱也无多人去去了解啊，哦，啊，干那单凭这个法官唔调查，咱就讲啊，你这就是。注视嘛，注视的嘛，因为哦，这内底出来去问了吼，拢会变嘛，拢结论拢会变嘛，所以张建林律师刚才写两个传调，拄只咱讲迄个梁怀斌，啊，甲这宋姐，整座送出去尔，拢一礼拜就死啊。所以这哦，加上十二法官林来祥无要调查证据哦，无要调查这死亡的原因哦，啊，都未使调查啊，所以咱唔敢讲，这就是杀人未扣啊。调查落去就变啊。对啊，你所以啊，无人调查，这咱也无法度啊。哦，啊这款啊，这监察委员，因为这拢小人物嘛，因为这监察委员唔调，这你奶奶死马英九因亲情，这监察委员就调啊，就知影。啊，这也不是马英九因亲情，监察委员未去调啊。哦，所以这样是死因不明啊。对死因不明，佮加上监察人也唔查，法人也唔法官，这十二法官也唔查，所以咱伊个结论就是讲，这是杀人灭口嘛。嗯，啊，即卖呢，就三个去后，啊，即卖已经死三个，三条命。啊，最后一个一个，哦，因为这案件已经死得不了嘛。嗯，这个、另外这共同被告杨明章，哦，伫因十二法官的。判决当中讲这个是正犯啦，正犯咯。嗯，啊，正犯就甲羁押个，即卖案件即卖个咧，更审中当然是也未结案，但是最起码恁就跟讲羁押个啊，哦，羁押一阵。羁押五六档啊。啊，羁押五六档，即卖刷来去哦，哎，他也无条无理讲，去年要挖你啦，去年要挖你，讲差不多，听讲然后四五天的左右啦，讲哎，这法官，这个十二法官林根栋拢无甲传过哦。阿公，伊要出国，林根栋也唔知呀。嗯，我放伊等伊，各位啊，放伊等伊了哦。这呢，依法这种不合啦，这依法拢这种内底拢奇怪。放伊等伊了后，五天就死啊！五天就死啊！这那我的研判啦，吼，合理的怀疑啊。那照伊死亡证书哦，是讲伊吊刀死啦，吼。啊，那在我的判断哦。在我的分析，这是去用加工吊死，就是去用暗杀死了后，卡过去做假自杀，而且是死亡事件啦。哦，啊，若无，你若不是讲伊无要甲伊暗杀，是安怎？你法官哦，你讲羁押了后，你若要放伊转去，我都拄只讲过，讲你嘛爱甲吊来讲，你嘛爱吊来讲。你嘛爱来调来开一个庭，讲、啊你都无需要去羁押啦，啊无你请一回哦，请回哦，嘛爱有这庭事，拢无啊，拢无哦，就是讲，你讲羁押滴个讲，讲人要离开家家，讲法官也唔知啊，家家也唔知，讲啊就放伊等伊啦，这人不是讲预谋要甲伊暗杀。那有这款代志？这有鬼啦！这有鬼嘛？你讲伊是正犯，你甲李宪章是正犯，但是你哪会唔该开庭？你无代无一个压力，就当作无这回事啊！压到六档了后，你安尼凊彩讲放出去，人也唔知影。哎，因即卖啥啦？因即卖是，伊即卖讲迄个宋进才甲迄个杨明章是正犯咯。哎，即卖是用因遮个人咧讲话，要甲李宪章哦。啊！即卖大家拢死去啊！对啊，啊！因即卖死，就是讲这两个死哦无半个了哦。死无对证了，剩一个。死对啊，伊个看要安怎抬，安怎挂呢就对啦。啊！但是因异想天开啦，这无可能得逞啦。有恁爸弟的吼，甲恁娘，恁爸看袂做，就恁爸这无才调敌人哦，
啊，恁娘这大家都当作瞧嘛，哦，嗯、这件代志闹各位啊，你应该听来这有恐怖无？上尾啊，这杨明章，你若不是讲伊法官准备要甲伊暗杀，那有可能讲你用我放伊走，你敢知呀？偷偷摸摸。哎、欸，你无好几工乖乖啊，六档啊，乖六档了，讲无条无理。啊，无确实的罪，罪直接的证据的罪，啊，你要讲绑断，你嘛按照天书来讲绑断伊，拢无啊，拢唔，死一个绑断啊。哎，缠伊断伊，你法官唔知，所以合理怀疑哦，伊你就是哦，调工法官调工放伊走，啊，出去甲叫人甲暗杀，啊，然后我加工再者讲，继续讲伊是吊死的，即、嗯。合理的怀疑是安尼啦，哦，啊，若无你是安那，你法官，你会放伊走啊？你甲假说啊？伊是正犯的，伫恁的判决内底，伊是正犯的。李宪章这种假的参与，拢完全都无关系呢。你是用这诶所谓恁诶正犯，当然这是假案啦吼。我咧讲话讲恁心目中的正犯，啊，其实这种假案，恁干嘛来这套的啦？啊，当然喽。这背后有一个真大的这个财团势力啦，吼、哦，因为恁家的这个协议法官已经哦，把这个财团提钱有金钱往来，已经去予恁爸掠着啊啦，哦，啊，恁等着瞧啦。哎、欸，那是讲咱着讲话讲较白嘞啦，啊，咱着脱只脚的啦，啊，你穿皮鞋啦、欸。对啊，啊，无变啦。咱着来，试看卖下嘞啦。咱去只过客啊，咱都讲很多啦，嘿。因为恁家哦。其实我是台湾人民协会监督管理协会的这理事，我不但是为这个代志咧出力哦，我为着所有的案件的不公不义哦，只要我能力范围内，我拢尽量咧出力嘛。啊，我为着吼、哦、要啊、这个何家的这个恶化关系、恶化关系，袂当阁存在伫这个范围危害人间、危害弱势，而且台湾人恁爸参与。变到底了，哦，啊，恁等着瞧啦。好，啊，咱啊，今日就到这就好，吼、哦，吴连长足辛苦的，啊，想讲恁这有人点名的，唔是干那这几啊鸟，后壁佫坐嘞哦。对。哦，规个咯，讲迄啰，水杯车排规排，佫拖西连，我来讲足侪个人哦。啊，咱今日到这就好，感谢各位的收看。